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N 与 LM 频道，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白雪仙的艺术人生。咁讲到白雪仙呢，佢个艺名大家知唔知道系点样嚟嘅呢？咁其实呢个艺名啦，就系佢师母啊唐雪卿帮佢改嘅。咁根据白雪仙自传里面，白雪仙就曾经提到呢个艺名啦，就系爱嚟纪念佢嘅爸爸、佢嘅师傅同埋师母嘅。白雪仙嘅第一个字个白字啦，就系取自佢父亲白居荣个白字。白雪仙第二个字个雪字，就系取自佢师母唐雪卿嗰个雪字。白雪仙第三个字嗰个仙字啦，就是取自他师父薛觉仙那个仙字的谐音，因为白薛觉仙的仙和白雪仙的仙两个字都是同音的，所以这个白雪仙这个名字是相当之有意思的。好，最后就跟大家分享白雪仙的电影作品列表。白雪仙历年来讲就参与过好多电影的演出，咁喺呢度我哋就慢慢同大家分享。喺1934年12月12日啦，就系上映咗《泣京花》。咁同剧嘅演员咧就有白居荣同埋蝴蝶影。1938年3月18日啦，就有《拉车被褥》。咁同劇嘅演员有白居荣、谭秀珍。1947年5月就係神妻无数，白雪仙就饰演陈素贞。同劇嘅呢就有冯峰、欧阳剑、伊秋水、张凤湘。1947年12月有火树银花，咁同劇嘅呢就有李海泉、张活游、伊秋水、赵美娥。1948年1月百子千孙，白雪仙饰演桂英。同劇嘅就有张英、叶萍、伊秋水、黄楚山。1948年2月黄金世界，同劇的就有李海泉、包洛夫、胡美伦、梁明、李月清、谢红和郑柳娟。1949年1月连生贵子，白雪仙就饰演陈翠环。同劇的就还有张英、林坤山、黄楚山、朱瑞堂。1950年3月金玉露棒打薄情郎，白雪仙就饰演金玉露。同劇的演员还有张活游、柠檬、高老泉、李雁。1951年4月食饭神仙，白雪仙饰演红仙乸。同劇演员有新马师曾、梁洁贞、碧霞、金露、伊秋水、梁醒波。1951年8月呷醋醋，白雪仙饰演杨白雪。同劇的还有新马师曾、周坤玲、张英、李海泉、伊秋水、马少英。1951年11月福至心灵，白雪仙饰演白露善。同劇还有任剑辉、张英、周坤玲、伊秋水。
1951年11月，歌唱沙三少，白雪仙饰演阿银，同剧嘅仲有郑少、新马师曾、周坤玲、欧阳剑、半日安、马少英。1951年11月，双鸟夫妻，白雪仙饰演胡少玉，同剧的有新马师曾、张英、周坤玲。1951年12月，多情孟丽君，同剧的就仲有任剑辉、石燕子、王超武、林妹妹。咁白雪仙就饰演苏影雪。1951年12月25日，人海狂潮，白雪仙饰演陆绮云，同剧嘅仲有新马师曾、紫罗莲、张英、郑慧心。1952年2月，大江灯，白雪仙饰演阿芬，同剧的有新马师曾、郑慧心、周坤玲、郑君绵。1952年2月，如意吉祥，白雪仙饰演许燕平，同剧仲有白燕、梁醒波、伊秋水、林妹妹、叶平。1952年3月，万花锦绣，白雪仙饰演白丽仙，同剧的仲有新马师曾、张活游、周坤玲、任剑辉、罗艳卿、任冰儿、李海泉。1952年4月，迷流金粉，白雪仙饰演杨文芳，同剧仲有新马师曾、吴楚凡、周坤玲。1952年4月，时来运到，白雪仙饰演马梅芳，同剧演员有吴楚凡、张英、卢敦、周坤玲、伊秋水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白雪仙嘅戏剧人生，暂时分享到呢度，亦都暂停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拜拜，下条片再见。